來看這則意外，這是發生在台北市信義區一間美式逃脫遊戲場，有員工咧搬這吊頭櫃的時，伊的頷頸煞互鎖啊甲鎖掉咧。送病醫了後，加在是有恢復呼吸甲心跳。即馬員工的家屬要甲業者告，警方也已經函送偵辦。經過這台北市勞檢處等等相關單位來甲調查了後，發現這業者有犯着真濟項職案法規，目前已經要求停業。經消告場，保安人傳入去，因為內底有一位員工常常失去意識，無喘氣也無心跳。我們有一個救護人員甲人送病院搶救，加在恢復喘氣，暫時無性命的危險，目前住院觀察。不過伊的安尼是佇密室解謎扮演吊頭的鬼，雄雄出意外。如果一般玩家看到他在掙扎，你不會知道說他是真的不舒服還是在演戲。他先在電影院表演中，然後就是反正下差不多之後，他就開始表演上吊，然後電影場就結束，再轉到下一個場景。這件公安事件佇台北市信義區涉案的密室解謎店頭，案發了後是鐵門關甲目睭睭。七早暗時7點外，30歲姓吳的女店員按照劇情去扮鬼，過去15分鐘，煞方發現伊的頷頸互鎖啊，吹掉咧，一時無意識。警方介入調查，初步排除外力的介入，傷者的家屬也已經對業者提告。初步排除有外力介入，為母女家屬代為對業者提出過失傷害及過失致重傷害告訴。根據調查，員工去的關卡，施動時敢若伊一個人咧工作，而且現場無監視器監控情形。另外，業者的營業登記也方發現無申請密室解謎所需要的活動式情景分類，敢有涉嫌違規。台北市勞檢處這個單位已經接到通報，會展開勞檢等等的作為。不過，直到11透早11點半，敲電話給業者，攏無得到回應。記者綜合報道。